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世界之最频道，每个星期给你说一些世界之最。全球有超过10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人都在庆祝圣诞节，但其实每个国家的庆祝方式都不一样。你知道吗？原来世界上最爱过圣诞节的国家竟然是在东南亚。你知道世界上第一个庆祝圣诞节的人是谁吗？而这个国家的圣诞老人竟然和别人家的不一样，到底他长什么样呢？今天就带大家到世界各地去看看新奇、有趣又好玩的圣诞节庆祝方式吧。在旅途开始之前，先请您按下下方的订阅按钮。完成了吗？那我们接着聊。丹麦，你知道吗？丹麦国王克瑞斯钦四世是全球第一个带领庆祝圣诞节的人，所以丹麦全国上下的人民都非常重视圣诞节，甚至丹麦的日历上整个十二月都是圣诞节。丹麦的圣诞季从11月1日开始，这也是丹麦人开始喝酒的季节。当天，丹麦啤酒制造商 Tuborg 会推出其年度圣诞比尔森啤酒，并用马车将其运送到全国各地的酒吧，并向沿途遇上的人分发免费啤酒。这一天也被丹麦人称为 Europort Day 或 J Day。 每年圣诞节，丹麦人就会到酒吧等待新的圣诞啤酒到来，还会有人特意穿上蓝色的圣诞帽、领带甚至是比基尼来庆祝啤酒的到来。丹麦人的圣诞大餐是跟家人一同在午餐时间享用，主食是圣诞酥皮猪排，同时也会喝圣诞热调酒和外形看起来像麻花卷的圣诞节。而甜点的部分就是整个聚餐的重点环节，丹麦人以杏仁甜蜜粥作为甜点。在这道甜品上桌之前，会将一颗完整的杏仁放在其中一个碗内，吃到完整杏仁的人得先含在嘴里不能说，直到大家吃完之后才能拿出来，这位幸运儿就能获得一份额外的圣诞礼物哦。菲律宾，菲律宾有80%以上的人口是天主教徒，圣诞节就自然成了一年之中最最最最重要的日子，而且更有着世界上最长的圣诞季。菲律宾人撕下8月份的最后一张日历之后，从9月开始就准备圣诞节了。这个时候可以在菲律宾各大商场看见圣诞节的装饰，商场内也会大量的播放圣诞歌曲，叮铃啷当的从9月听到12月份。到了距离圣诞节的最后9天，信徒就会举行午夜弥撒 Simbang Gabi 的圣诞仪式，这是源自西班牙天主教的传统。相传只要遵守仪式的规矩，就有可能美梦成真。信徒们会从16日开始，每天的凌晨4点就会前往教堂祷告、唱圣歌或听牧师布道。菲律宾人不仅在自己家庆祝圣诞，几乎所有的企业和公司也会举办圣诞派对。这里的圣诞美食充分地表现了东西方文化的交融，比如说有西式的沙拉、烤火鸡，也有菲律宾独特的烤乳猪和红烧肉。德国，在德国你可以看到这一款专门吊人胃口的倒数日历 Advent Calendar。 有别于传统的日历，日历从12月1日的小窗格开始倒数。这款日历源自德国，到后来再传到世界各地。原来德国并没有所谓的圣诞老人，他们的代表人物是圣尼古拉斯。12月6日就是圣尼古拉斯节，在12月5日的时候，孩子们就会把自己的鞋子摆在门口，因为圣尼古拉斯会在晚上悄悄地把糖果放到小孩的鞋子。德国的孩子们会在圣诞节前写信给他们的圣诞小孩 Christkind 讨礼物或者是许愿，这小孩是一位金发天使，相传他会在平安夜送礼物给小朋友。你知道吗？世界上第一棵圣诞树是由德国人所创造的。相传第一个把圣诞树搬进家中的是16世纪的宗教改革者马丁路德。在圣诞节的前一天，马丁路德回家时穿过一片树林，抬头看到树枝上闪闪发亮的星星，顿时感召到是基督在替他照亮回家的路。他希望家人能分享他的见证，于是便摘下一根树枝带回家，还用蜡烛来装饰这棵小树，于是世界上第一棵圣诞树就此诞生。意大利，意大利的圣诞季是从12月8日圣母无染原罪节开始，直到1月6日的主显节。在意大利的传统中，赠送礼物的日子主要是1月6日的主显节，这一天也是意大利的儿童节，而且礼物不是圣诞老人赠送的，而是老巫婆带来的。相传老巫婆会赠送礼物或者是糖果给乖巧的孩子，并放在他们的袜子内，如果是顽皮的小孩就会送煤炭。在圣诞节期间，每户家庭都会布置一个阵容庞大的圣诞马棚 Presepe， 这是意大利人过圣诞节的特色，以纪念耶稣圣婴诞生时的场景。
主要人物有声音、圣母玛利亚和月色，还有寓意马棚诞生的稻草模型。平安夜当天，意大利家庭会共聚一堂吃晚餐，交换礼物和去教堂做弥撒。过节期间，意大利人相互之间会赠送圣诞卡、蛋糕或其他礼物。意大利小朋友也会在圣诞节的这一天撰写诗歌或感恩文，以表示感谢父母的养育之恩。作品会先收藏好，等至圣诞大餐结束之后，小朋友便会在长辈面前朗诵。英国，你知道吗？世界上第一张圣诞卡是于1843年在英国伦敦诞生，由 Sir Henry Cole 和他的艺术家朋友 John Calcutt Horsley 一手打造。在这之前，人们都是通过写信来给亲友们送上圣诞祝福。 Henry Cole 就在1843年圣诞节的前几天突然想到一个点子，就是设计一种能够让人们在圣诞节前互相寄送的祝贺卡，既方便更能为邮局带来邮资收入。于是便邀请了 John 设计了世界上第一张圣诞卡，卡片上的那一行祝福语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to you 也成了至今非常流行的祝福语。成品出来之后， Cole 很喜欢这张新奇的卡片，因此决定批量印刷，隔天就在邮局出售，价格为一先令一张。因为价格不贵，瞬间引起英国民众的关注，1000张卡片很快销售一空，圣诞卡也从此流行至世界各地。整个12月份，全英国都陷入一股 Christmas shopping 的热潮，他们会在这个时候疯狂大血拼，认真程度犹如我们华人新年办年货般的隆重其事。购物车中除了有圣诞食物，当然就是送给朋友家人的圣诞礼物咯。与此同时，每一户家庭的圣诞装饰里头绝对少不了圣诞拉炮 Christmas Crackers， 它是由伦敦糖果商人 Tom Smith 于1847年发明的圣诞小游戏。在结束圣诞大餐之后，就会开始圣诞拉炮游戏环节。游戏方式非常简单，就是用力拉着拉炮的两端，拉炮被拉开之后就会发出小小的爆炸声，里头包含了纸皇冠、小礼物、谜语、笑话等小礼物。这个看似非常普通的小玩具，但却是每一户英国家庭必玩的圣诞游戏。日本，日本人从1922年开始流行庆祝圣诞节。据说庆祝圣诞节会在日本普及化的原因，是来自一间名为不二家的甜品店。据说当时的老板为了尽快把自家的蛋糕卖完，灵机一动之下，便在圣诞节前后把涂满奶油的草莓蛋糕加上可爱的圣诞老人公仔，日式圣诞蛋糕诞生之后，深受日本民众的欢迎。每到圣诞节，人们就要到不二家吃圣诞蛋糕，久而久之，这款蛋糕就成了日本人在圣诞节时必吃的食物之一。除了蛋糕，日本人会在圣诞节时还会吃肯德基炸鸡庆祝。这看似有点突兀，但事实确实如此。这是因为在1974年，日本肯德基推出了炸鸡派对桶的配套，每年的12月就狂炸圣诞节就要吃肯德基的电视广告。这个行销策略相当成功，洗脑了全日本的人民。在圣诞节的时候，日本肯德基总是大排长龙，有人为了能够吃到肯德基炸鸡，会提前一个月就预定了肯德基圣诞大餐呢。法国，圣诞节是法国最重要的节日，从10月中旬直到来年的1月，法国的各个城市和乡镇都会充满着欢乐的圣诞气氛。圣诞市集是法国人在圣诞节必逛的地方，法国最受欢迎的圣诞市集位于阿尔萨斯省的斯特拉斯堡，这里也被称为圣诞节之都。如果你身在巴黎，也不妨到杜乐丽花园市集，法国人喜欢在圣诞市集品尝添加了香料的热红酒或热巧克力，还能吃到融化的烤起司和新鲜的吉拿棒。法国人的圣诞节大多是跟家人一同庆祝，到教会参加子夜弥撒之后，一家大小会去家族中最年老的已婚哥哥或姐姐的家里团聚吃饭。在聚餐之中还会有一个重要的环节，那就是开家庭会议。如果家族成员当中有不和睦的问题，也必须在这一天解决，然后才会开心庆祝圣诞节。传统的法式圣诞节有两场，第一场的平安夜晚餐非常简单，通常就只有素食或者海鲜。在普罗旺斯，人们还有13道甜点的仪式，象征着12位使徒和耶稣。甜点包括了牛轧糖、蜜饯、水果、果干等等。相传人们会吃了这13道甜点以祈求好运。第二场是圣诞节当天的精美全餐，从餐前酒开始，然后作为开胃菜的鹅肝，再来就是主餐火鸡以及一份甜点。这道甜点只能在圣诞节期间吃到哦。
说的就是法国的圣诞树干蛋糕。捷克，捷克人过圣诞必备的三件宝物，第一是圣诞树，第二是礼物，以及第三是鲤鱼。圣诞树和圣诞礼物是基本标配，在这里也不多说了。但第三件宝物鲤鱼是最具代表性的料理。捷克家庭会在平安夜这一天准备炸鲤鱼排料理，这是捷克家庭必不可少的节日。这个饮食习惯据说是为了纪念捷克历史上第一次大饥荒，当时人们靠捕捞河里的鲤鱼才能够度过饥荒，所以吃鲤鱼就成了每户家庭的饮食习俗。在圣诞节当天，也会用扔鞋子的方式来预测来年的桃花运。首先，他们会在自家门口把一只鞋子往后丢过肩膀，如果鞋尖落地之后是向前门，就代表他有机会脱单。这占卜方式还挺神奇的，单身的大家也不妨来试试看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，不知道你有听说过什么离奇好玩的圣诞庆祝方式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与我们分享。如果你还想知道更多的世界之最，赶快按下订阅按钮并按赞分享给你的朋友们吧。我们下期见，祝大家圣诞快乐。